怎么跟他说呀？说我跟别的男生接吻了。白玲玲，你怎么是这种人啊？上线了，上线了，欧阳，我现在跟他坦白吧。啊，好，我现在就跟他坦白。其实我有件事想告诉你。我们分手吧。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Sorry, the subscriber is not eligible.